看他们那个老外也是不举啊，老外也没什么了不起，也不过就这样子吧啊，不会说完全叫他们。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249期的节目。今天的话呢，再跳回来赛博坦制的玩具 The Last Class Megatron 这款玩具拿到很久，但是没有把它拿出来拍摄呢。原因呢是因为这是中华影月兄这次借给我的这一批玩具里头呢，我个人觉得把玩手感上呢比较欠佳的一款啊。其他的变形设计、美型度、坦克的造型、机器人的一个外观来说呢，其实都很棒，但是它身上的这些球形关节啊确实是非常非常非常松啊。那更要命的，最要命的是它这个主炮的位置呢，由于它一个缺口处是在这里啊，如果你要做出一个经典的一个 Megatron 这个炮击的动作的话呢，就会变成这样的啊。OK， 这个是基本上是属于一个不举的一个状态啊，是说发射之后还能够再举起来也是蛮厉害，但是马上要垂下去，所以等于是没有用啊。那这个的话呢，就是把玩上的话呢还有一个毛病，就是呢有些地方呢容易去喷溅啊，就是在它后方的这个零件，你先看一下好了。它其实后方的这几块坦克包人的这几块部件的话呢，其实切割的都还蛮漂亮，你可以看到啊，其实它空间运用非常之好。但是呢，像这种地方啊，像这个地方的这个 C 型扣啊，去卡住这里这个 C 型扣啊，去卡住这一块啊，这个呢卡的都不是很紧啊，有时候在变形把弯的时候是容易去掉。那甚至于说是在这个部件啊，这个它的这个髋关节的里头的球关哦已经很松了，然后这个外摆内收这个关节呢稍微偏紧。那我在变形的时候有一个这转动的这个时候呢，有时候呢就是外紧内松啊，就把内部呢给这个抽掉了，给这个脱落掉了啊，就非常非常的不爽啊。待会的话你单独一个人玩的话呢，已经会觉得是严重破坏手感了啊。那如果说还在录节目的时候呢，还要担心在变形把玩展示的时候呢还去喷溅，那感觉精神压力呢就更加的一个巨大了啊。那么呢这个的话呢一样是它玩具的主人呢已勾过一个简单的墨线了。那也可以看到呢，这个赛博坦制 Deluxe Class 的玩具呢都会有一个特效件啊。好吧，其实这个不算撑住啊，因为标准的一个炮击的动作是要举这样子啊，但是它真你看这个已经是因为这个玩具呢并非是我自己的，我也不好意思给它这个弄点什么快干啊，把它增厚啊。总而言之，各位知道，我相信呢这个应该是很多人的通病啊，因为一些老外的影片呢我看他们那个老外也是不举啊，老外也没什么了不起，也不过就这样子吧啊，不会说玩具到他们手上就比较厉害，其实并没有的。然后这个特效件呢一样是给分开，那你可以注意到它这个特效件内部啊，上方跟下方各有凸啊，虽然是有一个防呆的啊，这个地方对应它是有缺口的，看到没有，它是对应有缺口的啊，所以在扣进去的时候呢，你要这个把它卡进这个缺口里头，这样它能够稳固。那这个炮的话，因为加上这个特效件更重啊，整个炮已经是让他的手臂都不举了。头部的话呢，看一下这个头雕，个人觉得是很满意，而且眼睛血红色，涂得很漂亮啊，基本上非常的工整。身上的话呢，就是狂派的标志印在这里啊，好像感觉好像贴纸一样，很漂亮。胸口这带的造型跟 G1 很像啊，包括这些红色的线条，这一带啊，类似像是仪表板的这个装置都还蛮像。腰身也可以转动，手臂360度的转动没有问题啊。然后这个肘部的这个球关的话，就是直接的是用了一个取代了这个肘关节跟二头肌转动啊。拳头也是可以转动的啊，拳头可以转动啊。那这个的话呢一样啊，拳头的转动呢是偏紧啊，那一样啊，这个过紧这里过松，有可能把手臂整个胳膊给掰掉啊。这个真的，你实际上玩起来就是有那么多的一个让人觉得不爽的一个地方啊。然后这个脚踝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接地关节，脚后跟的话你可以看到做的也很大。这个这一款 Megatron 的一个站立性来讲的话呢，可以说是它最让我觉得满意的啊。但是呢这个髋部过松啊，有时候不小心就劈腿了啊。作为一个狂派的老大，劈腿还是一样不可原谅啊，并不会因为你是反派啊你就有这个被原谅的权利啊。
那在变形的过程呢，这些配件呢必须要全部都给取下啊。其他的变形我个人觉得是好玩，但是还是一样哦，这个容易掉件这个问题是比较大的啊。那变形的第一个步骤呢，是先把这个背包呢给分开来解开，然后是两个部件呢给翻出来，再来的话呢，两个胳膊的话呢，先把它，你看这掰一下都又不小心又喷又滑出来了啊，这个没有对到缺口啊，就会有这个结果。把这个手臂的话呢，做一个平举啊，尽量做一个平举啊，不然把它往上举好了。这个地方应该是把它平举，这样的平举是最好的啊。这个状况下，平举的状况下去旋转这个整个上半身啊，这样子就不完全不会去干涉到了啊。再来的话，我们把这个有一个凸跟凹在这个地方啊，这里把它给扣上去。扣上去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部件给翻上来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手臂这个部分呢，你看到吗？这个地方有一块部件在里头。把它掰出来之后的话呢，跟这个地方做一个结合，看到没有，这里凸跟到一个结合，我们从正上方来看呢，就会是这个形象啊。那这里上方一样有一个去做一个咬合的部分啊，没有扣，但是咬合而已，这个内侧啊，肩膀内部有一块凸，抠出来之后这个凸，对，这里有个凸跟到的一个结合，在这边从上方看可能比较清楚一点，这样扣上去。那这个地方就是我刚刚说的容易喷溅的位置啊。 OK， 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就是把这个手臂的话呢往上推进去，推进去的时候呢，把这个胳膊呢转到内侧来，然后拳头给转正啊，这里是有一个凸的啊，记得这里啊，一样的把拳头呢啊不手臂呢往上推进去，但是的话呢是这个两个手臂的话啊是要转成这个方向啊，这个变形感觉好像是在练健美还是练瑜伽的感觉啊。OK， 其实低龄化的玩具很多都是练瑜伽变形啊。再来的话，这个腿部的变形的话是这个样子啊，腿的话是呢把这个部件翻出来，然后的话呢做一个，我刚有没有翻错啊？没有吧？这里把它给翻到外侧来，翻到外侧之后的话呢，注意到这里啊，主要是这个地方它是只能往外弯，往外弯啊。如果你转这个方向，你往内弯一定不对啊，你一定是把它往外弯。那记得这个部件翻出来之后呢，这里有个空间了。就把脚掌给收进去，然后呢找到这地方扣下来。那扣的时候呢，除了说等一下两侧啊这个合并之外的话呢，它这个地方啊，这里其实是一块凸啊，这一块凸啊其实要扣进这里啊，跟这个一个直角的一个形状其实是有一个吻合的哦。等于是说呢啊，你这边是半个凸，那这边也有一个另外一个半个凸，是要一起把这个洞给塞满的啊，两个凸把一个洞给塞满啊。口味也是比较重的一个变形啊，这个地方啊，记得是这个地方能够往外折的这个部分折过去啊。你看我刚才故意把这个地方捏住啊，我如果这个地方不捏住呢，这个地方比较紧，一抓的话呢，可能这个地方腿又喷溅了啊。这个真的是在把玩上的话呢，会让我觉得说，啊，就是非常扣分那个地方啊，这里扣上去，两侧的话呢，两侧结合之后呢，再两边结合之后啊，再从上面这样子把它给扣进去啊。扣进去之后的话呢，它只是呢把两侧的部件呢稳固住，两侧的部件给绑在一起，连环船一样绑在一起，但是它船还是会摇的啊。这个时候摇的话，就是看你这个腰身这一带啊，尽量的把它给转正一点啊，保持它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滚动性啊。最后的话呢，就是把这个原本腿上的这个部件呢给装到坦克的一个侧边来。那你可能会说，为什么不一开始就装在人物的背侧呢？啊，其实并没有啊，你可以回忆一下啊，啊，这两块部件呢，在人形状态下呢是折叠收进身体内部去的啊，所以它根本没有空间呢去啊容纳这两个炮。那这个时候你要这样子也是一个坦克把一个装甲车的一个形象嘛，但是我们还是把这个炮给装上去吧啊。OK， 那么呢，这个话就是我们这一次造型的话呢，也算是。我觉得还是蛮漂亮的一款外星坦克吧，这个赛博坦的一个坦克。那如果说你不讲它是什么角色，其实大家还是能够辨识啊，这应该是 Megatron 对不对？因为这个标志的这种铁灰色的配色，还有坦克的一个载具形象，都是它。那都翻到底盘那更不用说了，就是它了啊。这个看到没有？这完全是一个人，对不对？瑜伽嘛，这不是瑜伽，这是什么呢？对吧？然后呢，隐藏程度的话，底盘我没有那么计较，以往以来我就没那么计较。滚动性也不错啊，你看到没有？推起来还是蛮爽的啊，推到一半就发射了啊，真是的，符合人体工学对不对啊？没有，符合人体常态啊，赛行生物有什么人体常态呢，对吧？那这个炮的话呢，是唯一黑色的一个黑色的主色调，那摆在正中间，这个立体感其实还是不错了啊。上方红色的点缀，原则上的涂装少归少了啊，但是官方的玩具就是有这么样一个特点啊。
这个重点把握到了啊。那原则上这个坦克的造型我喜欢，机械的造型呢也很棒，那有局外的感觉，也有一些现代的一些儿童玩具的一种美感，都有融合到进去，其实融合的非常好啊。但是就是这个球形关节都容易喷溅，当然这个问题也不难解决啊，你自己用一些快干啊、胶水什么的，把这个球形关节弄厚一点，原则上问题也就没有说那么样巨大了啊。我还是比较推荐这款玩具的啊，这个球关的这个问题，自行改善一下就没有问题了。那今天就跟各位一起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见，拜拜。